心君如月，夜夜流光相皎洁。今晚来奔跑吧第十一季，与我们共谈民间艺文。好吧，今晚的 CP 主打一个陪伴。今晚20:20，奔跑吧与嫦娥白鹿、玉兔周身一同追寻民间奇闻故事的奥秘吧。奔跑吧节目组放出了第八期的剧透，周身的玉兔造型一出来，一群生米就对周身玉兔有了不良的想法。不得不说 ，cos 玉兔的周身蹦蹦跳跳，活力四射，可爱的不要不要的，谁看不想耍一下，甚至是咬上一口呢？网友纷纷说啊，吃蟠桃的玉兔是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长生不老药，这是想吃掉深深小兔子呀。其实早在之前，生米就盛传吃一口周身长生不老，笑不活了。那个回应一下这条评论吗？我是个人，我是个人，我是个人，我是你个鬼。路上看不见我，我在不同方向，我想买一辆车去远方，却不想看你啰嗦的模样。我最近很忙，忙着发呆，没时间和你商量，因为我就是一只猫，从来没烦恼，简简单单去寻找，不要没完没了。我是一只猫，周身依然会忙到飞起，生米们可能会有四次甚至更多的机会见到周身。首先就是成都欢乐谷大运音乐节，目前已经官宣时间是6月19号，阵容有周身、苏醒、胡夏、西里娜、依高、王铮亮等。突然想起来，3月份的时候，周身和苏醒刚在成都欢乐谷录制了《奔跑吧》，这次又要一起在这里参加音乐节了。其次是6月22号的青岛凤凰音乐节，目前门票已经陆续快递到大家的手里了。然后同样在青岛，6月14号，周深将在青岛录制舞台2023。据悉，导师有周深、Ella、黄绮珊、王嘉尔，选手有孟美岐、奥斯卡、蔡维泽等。目前好像在招聘现场观众，青岛的生米可以碰碰运气哦。最后6月9号，奔跑吧将在泰国集合，马上就要迎来奔跑吧11的收官之战了。最后两期节目组将录制地点选在了泰国，录制时间是6月10号到12号。本轮是奔跑吧时隔4年海外录制，好消息是嘉宾们将全部回归，包括蔡徐坤新朋友老朋友回归，太期待了。而且泰国生米已经制作了应援，在埃克森区的88辆嘟嘟车布置了周身海报，还有埃克森商场入口处的一个大型 LED 屏幕，将于6月8号到6月14号播放关于周身的视频，期待周身的泰国之旅。世界是什么模样？走过山水一程梦一场，那迎风呐喊的海浪，要多久多久才会遇上？冒险的人是否会感伤？终极璀璨一生谁收藏？那深埋心底的愿望，要多久多久才会登场？沿途一身泥泞跌撞的是我，忍痛唤醒不回头的也是我，就让一路曲折每一道伤口洗净我的脆弱。去的泪才能淹没了脆弱，你发誓更勇敢，一生与梦相拥，还想要继续吗？有你风不退呀，让璀璨住进你眼眸，别怕未来的模样辜负曾经的凝望，有多少理想就有多少次穿肠，那沿途的风浪也不过就这样，这一路光景身旁。他们说要越过前方风沙必须低着头，他们
们说要绕过蜿蜒的河才能往前走，他们说糖要放手，但愿要换个路口，如果得不到谁的认同，那就不算拥有。周深与奔跑吧这档节目是双向选择的关系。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周深谈到了自己加盟奔跑吧这档节目的部分原因。周深说自己非常的欣赏奔跑吧这种不给自己设限的节目调性，在参与游戏环节的时候，周深会不断地突破自我，他很享受这种状态。周深的原话是，一群奔跑的人一定也会促使你不断地向前奔跑。我觉得与其说周深想要做大家的榜样，不如说周深想要做与大家并肩奔跑的那个人。周深希望大家可以鼓起勇气追逐自己的梦想，奔赴美好的未来。最后烦请评论、点赞和转发，关注我，随时了解周深最新动态。你和路人互动时有发生过什么好玩的事情吗？我目前印象中第一件好玩的事就是叫白鹿，叫白鹿嘿这个我觉得很好玩。有网友说你遇上白鹿光看图都自带声音，对此你有什么想回复的？我对此表达是你们是对的而且我觉得这也是跑男给我的感觉和给我自己作为跑男观众的感觉，就是所有的快乐或者所有的一些心理的感受都是非常直接可以传递给观众的，通过照片可以传递出来，那看看我们节目的话就会更浓烈一点点，而且最重要的是我们在里面所有经历的感动啊、开心啊、所有的一些惊喜都是由心去出发的，所以也希望可以首先是很荣幸可以在奔跑吧去陪伴大家，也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感受到所有的快乐，希望可以让大家轻松一下。你的宅家必备好物是什么？手机啊，吃的零食。你坚持最久的一件事是什么？在家唱歌其实往往第一个才是真实答案，大家懂得怎么懂，宅在家是我坚持最久的事情，但是为了奔跑吧我觉得就是在撕名牌的战力只要稍微增强一点点，我是在慢慢的在进行一些运动，真的是有。兄弟团中你最喜欢发谁的表情包？我发一些猫猫狗狗的表情包比较多，但是我们经常会在我们录制过程中抓拍到很多沙哥的表情包。那你可以模仿一个你最喜欢用的猫猫狗狗的表情包吗？猫猫狗狗有一个就是，因为有个猫，然后就别人好像拍它一下，它就是怎么了就。你对什么样的夸奖毫无抵抗力？哎呀，你想了一下，他们流的那些彩虹气体，刚刚起的一些鸡皮疙瘩，就是你也看到了他们想尽办法的用不真诚的方式去表达他们的真诚的心，就是我也不太懂为什么要这样绕那么大弯，对，但是我觉得他们所有的留言我都会很喜欢，就是我们一个互动的方式。对，最不能接受什么颜色从世界上消失？蓝色，因为我很喜欢蓝色，而且我的歌迷们他们经常就是支持我的颜色是蓝色。对，但是如果是说穿搭上的话就是黑白。你刻进 DNA 里的拍照姿势是什么？哎呀，怎么会把他的镜头挡住了？哎呀，怎么把麦拍挡住了？啊，做人太难了，就这样吧。